快去吃。你明明跟他是不是？那哥哥超激动吗？对。给你讲。大便。啊？我忘了大便。你要大便吗？嗯。这是什么？太高了。可以放了吗？宝贝，都可以了吧？吃完才可以帮忙。我过去一下。那个是脚啦。什么？那是脚啦。企鹅脚。跟哥哥。剪刀石头布，刀石头布。好，你第一个。Yes，我也是啊。第二个没有，你最后一个了。啊，你的锤子要借我。好了。去了锤子嘞。我的锤子。换我借我。换我啦。不可以把企鹅又掉下去。掉下去就是好解决。可以，你这边敲一个，敲一个。没有啦，你赶快这个。敲一个。不要太用力哦。不可以移动气了哦。敲企鹅的背。可以的。敲这里，敲这边，敲这个水。不能敲气了。不小心敲到。还是敲。你看到了吗？伏地挺身。你可以开始长了。你看到会伏地挺身？你可以开始长企鹅了。你可以录影吗？很呆对不对？我切了3个。但是它可以动一下就好，对不对？你不想要它动啊？好大的蚂蚁哦！妈咪，你还要录吗？妈咪，但是妈咪，我知道它。他毛没爆呢。你说要送哥哥的嘞？爸比他第9就在说送。
是雕啦，黑色应该是雕。快点！那边草丛好像有蛇哦。我听到草丛里面有移动的声音。没有，上面没有东西哦。已经是尽头了，妈咪，往回走。往回走。快点，会漂亮吗？要是喜马拉雅山在这边，妈妈的气球有好一点吧？啊！差点掉下去。够了，可以了吧？拍照了没啊？我根本不想走。这样子吧，帮忙走，帮走。很棒啊！我不想走，但是我想跟你。一起。喝啊！哎，我也要拍！哎，先等等。好。你咁樣用洗幼泥斑斑，我用洗幼泥。可以把它勾出来吗？可以啊。我有一个先打呀。过来。你怎么放啊？就是小的了。小龙。小蜥蜴王八嘛。哦，你遮拍拼哦，讲是了咯，印呢，印出来要改哦。安尼呢？欠雨水最严重。好，酷死。那你就想说，你如果有随便种。
至少还是讲几给你看，好不好？至少。第一个呀，第一档为何？这样可以吗？讲我听无。浮一点的。对。跟你说不要踩水了。不会，我想看。看啊，刚才在那我们走过那个桥，过去那边。我知道。哪一个踩水？哦。哎。快点咯！闭嘴！爸比。但是我今天就没办法做了。还有可以用爬的。这边有瘙痒肌服务哦，这里有瘙痒肌服务哦。还需要再来吗？我是刚才用这个脚脚用我的面包，这个脚趾头，不小心弄到的，很脏哎。要不这样子做？叫哥哥吃掉。没蚂蚁啊？不吃，没有，我吃饱了。那阿轩会肚子饿，你把它弄脏了。哎，现在真的丢了。下次。好，垃圾桶帮我吃。你们真的很浪费。你们不爱惜食物，我告诉你们，以后会饿死。没有我跟爸爸赚钱买东西给你们的时候，你们会饿死。我要吃你的。没办法了哈，都掉了。我要吃你煮的。肉。在那里。去啊。这里。然后衣架要收好哦，不要乱丢。东西要拿了。先放你的。最爱拿东西。先放你的座位。我的。拿去椅子。好。它很重。啊，你讲何啥可以阿轩的椅子？谁的椅子？你刚才阿轩的椅子。你刚才那个还要。还要把那个吸进去。吸掉，吸掉。爸爸，像爸爸的椅子。要放我的，放我的。放椅子了。哇，这个。这里面。这个。这里面的这个给你。还有很多。拿去哪爸？拿去爸爸的椅子。对，这个也是可以拿2个。要拿去火车厢。爸爸的椅子。好，被我踢掉。哦。啊？但是没办法，我在听歌，所以要2只手。那你那个放在你的裤子上面，裤子在这里，绿色的裤子。把一个面包吸进去。没关系，那个到时候爸爸会倒。